是你敢踮外口热闹，所以你过去莫转来啦哈。哪有啦？今朝收了，你摕去创啊？人讲你咧外口插针是啥啦？去斗三工尔，遐无啥。斗三工，你什么材料？你讲你咧母这什么十字啦？人讲哦，你这么车头，你卖一份十字，有影有影。这十字无啥唔对啊，阮十字写是合法的呢。合法的，政府讲违法就违法，讲这是检测，这是检测，你叫开去卖，你就唔知啦。我也无做啥歹代志，谁检啥？佫无，你这是都啊？啥啦？啊？我的代志免管呐。你管？我问过啊，十字真正封禁啊，阿衰因兜忙敲吹，根本拢警察没收啊。安尼，后一期敢要用？有可能无要用啊，我这人等你看。啊，就无更办要安怎用？哎，苏兰，啊，你不是上课？教官叫我不要再跟老师通信。他说我老师是共产党。哈？教官什么意思？你把你当作飞碟哦？安呢？我们12月的活动还要去吗？